那个 Ring and Tears， Ring and Tears always spent by the second green。这个词我会唱的。哇，明哪？后来隔了30年，我有30年跟胡瓜做晚会，后面很多观众走来走去，有个女孩子走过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不记得哎，请问你是？我就是你以前追的那个女孩，我一看到她摔到河里面，身材走大甲中，好一点。有次说一个阿嬷电视的连续剧嘛，他有一次来，然后有一个特别来宾，他一来，我背错词，他搞清楚搞不清楚角色，他背错了，背错了，哦，我们笑死背错，什么不背错词，他还是。从屏东坐火车哦，一路吼，他其实很有时间背，他就在那背，他至少就要从背啊，没有换角色，想说啊，他背错了就换角色，你知道吗？演员真的很辛苦。幕后花絮，我们下集见。